不是兄弟们，咱们击败榜全是继承这个抢包主播啊！不过还好，我的击败榜1还是保住了，并且再次突破历史最高淘汰。狡猾的抢包主播7成真的是太狡猾了，实力竟然隐藏这么深。面对这狡猾的抢包主播，这该如何应对呢？那么这个时候我肯定得选择用本赛季的版本之子P90，并且还是极品属性的。OK， 其他随便带一点，再带张黑卡。OK， 一切准备就绪，稀土弹士留他们的噩梦来喽！开局复活在山边边，点位不是很好，我们直接跑辐射。我想进辐射的时候，后面居然响枪了，我们蹲一手，看到了直接打就行。他队友应该在小 boss 里面。听脚步，最后一个直接上。随便舔了一下吧，刚想进辐射，没想到居然有2个脚步想溜我，只能放手一搏的直接上。这2个是倒地的，他队友应该还在附近，这下我们得小心谨慎一点了。刚过来这边大门口那边还在打，我们先打一个偷偷摸摸的，然后再想办法拉近点，毕竟我比较喜欢打贴点。我封了个烟就直接干拉了，他应该也听到我脚步了，我们架好1秒点就行。听脚步还是有一个的，我们架好过点就行。不是右上角怎么有枪声了？原来用的公路啊，不过你的位置大概我已经猜到了，直接敲个顺爆啊。再倒一个，应该还有一个，不过好像是粉丝啊，居然手枪直接给我中了，那我就感谢这个粉丝了，好吧，随便舔了一下就直接进辐射了。从大门口进辐射之前记得封烟，防止有流他给我们丢了。我勒个去，居然有人当着我的面开黑门，等他开了我们直接上。OP 啊，就是现在打那个出其不意。没想到又来一队给他队友打了，我们赶紧跑，防止被堵在黑门里面。前面有脚步，后面也有脚步，我们先打前面的。后面也来了，我们以高打低，利用闪身枪消耗，身位千万不要漏得太大了。残了，我们看一下能不能敲个顺爆。没想到他急的爬上来了，差一点就被反杀了。打完看一下黑门怎么样，花率也是有一点点低，背包有点放不下，我们随便丢点东西。我再回来的时候装备竟然被捡了，我真服了，我再也不随便藏东西了。他喵的，我装备又成垃圾了。旁后面还有队友，我就给你们看机画面吧。没想到啊，他们居然还是流汤，打完再开2枪子，我就直接撤离了。这把还行，赚了520个 W， 并且杀了18个淘汰，还有23个狗牌。第2把复活在了世界边缘，我们直接去地铁口堵人。来人了，我才发现我的 P90居然没换子弹，不过还好问题不大。后面还有一个，我们直接回头扳了。他还有队友在原地给他架枪，现在居然想趁着我没反应过来干拉，门都没有。还有一个在围墙后面，我们拆了雷。我去，他居然过来了，我们赶紧取消，手持 P90直接干拉，架好1秒点就行，一个左右疼啊，再加个拜火，随便舔一下吧，我们直接下地铁，直接进辐射。到了地铁老丢最多的地方，记住不管有没有人，我们都要封烟探点。这把我运气就挺好，没有人。OK 呀，也是安全从 C 口进辐射。不是我的金甲卡 bug 了吗？居然用不了，不管了，就当是给我增加难度吧。刚刚火焰台响枪了，直接抓，必须要速战速决，不然要被毒死啊。OK 啊，1穿3，看看有没有掉流胶。不是搞我心态是吧？没事啊，直接满血复活，直接去抓人，我就不信不会掉流胶。居然失误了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能慌，赶紧跑，只要我跑得够快，他就追不上我。哎呦我去，差一点，这时候想跑晚了。OK 啊，我希望赶紧给我掉个板子。你妈！出来想去黑门买个板子，没想到外面居然还在打架。那好吧，我只能找你们借一个了。不是你还不愿意了是吧？我又不是不还你，虽然说是下辈子，不借就不借吧，那我自己拿吧。OK 呀，直接上。最后的人都在前面，我们封烟干了。不过是2个突击，还有一个独狼，我就简单明了给你们放击杀画面吧。OK 啊，也是成功拿到辐射板，直接进辐射，随便开2个箱子。我刚开了这个小仓，居然有人在偷我的箱子啊！什么意思呀？直接拿捏。他还有个队友，我们直接到了近点，闪血了，我们直接上。最后再开个黑门，看完就没了，直接撤离。小山470万，并且杀17个，还有20个补牌，还行吧。